首先將三湯羹的黑糖放入一個燒熱了的煲裡面，然後再加兩湯羹的水煮滾攪勻，加一茶匙的薑蓉，然後再加麥芽糖大約一湯羹，當所有的糖都煮勻了之後，就可以落芝麻了。一兩杯的芝麻之前已經烤香了，攪勻之後就可以在鋪了 parchment paper 的表面上面，再加一張 parchment paper 將它壓實，到凍了之後就可以將它切條或者切粒都可以。